在许多军事专家看来，出云级以及日本的另一款较早的直升机驱逐舰日向级，虽然打着驱逐舰的旗号，其实就是准航母。众所周知，由于日本在二战中是法西斯轴心国，战败后被规定不得拥有航空母舰。在一些亚洲国家看来，日本不断搞出2万多种200米长的全通甲板驱逐舰，其实是在规避国际法，重新实现帝国海军之梦。出云级取代的白根级直升机母舰，单说2009年和2011年服役的日向号和伊势号，舰长达197米，宽33米，最大排水量达1.7万吨，航速30节。这个块头已经比意大利的轻型航母加里波蒂号还要大了。而且日本之前的正宁级和白根级直升机驱逐舰整体布局按照普通水面舰艇，只在舰尾有50多米长的飞行甲板，只能停放直升飞机，而日向级则采用了全通甲板，舰桥、烟囱之类的拥挤在一侧，整个舰身主要开辟为长195米。这个甲板尺寸比英国的无敌级航空母舰还要大，这个尺寸搭载垂直起降战斗机已经完全没有问题了。出云级在甲板面积和吨位上更比日向级提高1/3。此外，一些细节也比较微妙，例如日向级有一个导弹发射装置位于飞行甲板前部，会影响固定翼飞机的起降，而出云级所有近战系统都安装明显刻，不会拦阻飞行甲板，更像现代航母。如果单为了起降直升机，这个改动完全没必要。此外，出云级的一部升降机由飞行甲板中心线移到甲板边缘位置，甲板宽度显著增加，似乎也是在为固定翼飞机让路。当然，出云级的甲板与通常的航母甲板还是略有区别，例如它似乎既没有安装美军航母那样的弹射器，也没有做成俄罗斯航母那样的滑了起飞翘头，这意味着普通的固定翼飞机无法直接从上面起飞，升力会不够的。然而垂直起降战斗机却可以在这样的甲板上起飞，例如美国最近刚刚服役的 F-35B 战斗机岂不是最好的例子吗？比出云号吨位更小、甲板更短的一些欧洲航母，例如意大利的加富尔、西班牙的胡安卡洛斯等，都将在未来搭载 F-35B。那么出云号如法炮制也不是什么意外了。不少报道都指出，出云级在很容易改装为搭载 F-35B 固定翼舰载机的轻型航空母舰。更有报道指出，日本政府已经准备在2025年左右对出云号进行升级了。当然，日本方面也有针对性的说辞，他们宣称日本造这2艘出云级确实就是为了作为反潜的直升机平台，并没有造航空母舰的野心。他们说，目前出云级的飞行甲板的强度不足以承受 F-35B 的喷射气流，无法把 F-35B 引入出云号上。再说，出云号的机库只有21米宽，而 F-35B 的翼展有11米，这就意味着出云号的机库里面放一架 F-35B 的话太宽敞了，可是要并排放2架，则恰好差一点点。他们试图通过此事来说明，出云号确实不是为 F-35B 定制的。还有人说，日本订购的战机是 F-35A， 也就是传统战机，而非垂直起降的 F-35B， 前者是不可能在出云号上甲板起飞的。当然，日本这种辩解并不算多么有力，毕竟一切因素最多都只说明眼下的出云号不具备搭载固定翼战斗机的能力，而无法说明未来。毕竟航母结构可以修改，甲板可以改进，飞机也可以重新订购，打着驱逐舰的旗号整出这么个庞然大物来，日本的用心一目了然。在未来，他们或者改造出云号成为真正的航母，或者在下一级直升机驱逐舰中进一步向航母靠拢，都不是什么意外的事。出云号这个舰名
最早的日本海军用于100余年前的一艘装甲巡洋舰。该舰于1900年服役，是日本利用甲午战争赔款打扮海军时向英国人定制的，其长122米，宽21米，航速21节，官兵600多人，装备203毫米炮4门，152毫米炮14门，12磅速射炮12门，2.5磅速射炮8门，450毫米鱼雷发射管4具。在20世纪初的日俄战争中，出云号巡洋舰成为日军主力。一战后，由于设计陈旧，出云号被改装为海防舰，成为二线部队的旗舰。1932年128事变，日军入侵上海，出云号作为侵华海军的旗舰，停泊在上海江面支持作战，多次遭受中国军队水雷、飞机和鱼雷艇的猛烈攻击，身受重创，但依然保战备。此后，出云号继续担任中国方面舰队旗舰10余年，直到1943年底被撤回日本国内，改装为训练舰。1945年7月24日，出云号巡洋舰被美军炸沉，11月被解体后作为对钢铁回炉。